探险系网红晚安小鸡自称在柬埔寨西港诈骗园区开直播，过程中疑似遭军装保全活逮，隔天又上演狼狈脱逃。对不起爱婆，对不起我妈，对不起你们。如今却被眼尖网友比对建筑，发现十二号白天他直播的诈骗园区只是一般马路旁，十二号晚上闯入的建筑也只是赌场工地，最后逃离的背井篱笆也都在周围。实际看地图，从探险的园区到逃亡的篱笆，一旁就是整排度假酒店。网友质疑为何没有进饭店求救，令人匪夷所思。你真的后面人家拿刀拿枪追你，你早就东西。你好像这样跑了，真的是很好笑，考验大家的这个智商啦，好不好？就连馆长也看不下去，提出五点质疑，指出晚安小鸡遭人追逐时，直播画面依然很稳定，不像拼命奔跑。再来，一边跑一边不断讲话，是生怕对方不知道你在哪吗？第三，园区人员若真的要修理人，晚安小鸡的伤势应该会更严重，但小鸡脸上几乎没有什么伤势。第四，若有人拿枪试图攻击自己，正常一定会把镜头朝向对方拍摄。最后更点出，晚安小鸡钱都被抢走了，手机却没被抢走。海博跟清水对面那一整片烂尾楼，那里叫做西港中国城，保安看了他修理一顿赶走。那这不是很基本的事吗？柬埔寨是报个警人就出来的地方。风向不停，网络讨论暴增，光是他涉嫌的两次直播，到隔天已经分别有3.6万及2.5万网友评价。网红凤梨也发文痛批，不要为了流量去做一些脑缺的事，一点都不好笑。救援专家更质疑造假，懒得理他了。那他讲东西，他之后怎么编，你看他怎么编嘛。西港的公司情况比较缓和，中国警察有能力打击他们，而且也打过了。公司还要派一个讲中文的全程陪同解释，那后续都要花很多钱去打点柬埔寨警察的，不划算了。目前刑事局及外交部依旧没有接获家属及晚安小鸡的报案。小鸡柬埔寨被开枪，若真的是演出来的，恐怕涉及涉违法第63条，回来台湾恐怕最重会被处拘役3天或重罚3万。记者张哲明采访报道。